上一回说到，阎王爷独行山间，就在一处地缝里，听见了闻所未闻的悠远之声。生活在璃月地下的古老岩元素生物，大多目不能视，千百年来不见天日。那声音时而凄切如歌，时而刻不如雷。阎王爷兜兜转转，最终竟在岩层内找到一块奇异的怪石头。惹陀龙王便是如此，我应他愿望，将他带上地面。阎王爷怜惜这块石头的灵性，便亲自操刀将它雕成一条巧夺天工、栩栩如生的巨龙。我赐予他看清事物的双眼，与他约法三章，再以纸为笔将龙的眼睛点上。说是迟，那是快，天上电闪雷鸣，一条真龙横空出世。我应允他与地上的人共生，但若有一日他破坏了秩序，就要再度被封入黑暗。此后那龙便常伴阎王爷左右，随时征战南北。有赞此事一词，正乃金石迸碎荡尘埃，盘山淤水尽为开，创龙点睛得助力，盘桓碎隐雨露来。